看有一个这边报销的，一直拢报销。对啊，你看那一颗是新的巨恒啊。画面上是经常爬山运动的山友，会同郑文廷议员跟陈仪议员爬上红淡山的登山步道进行会勘。山友看到有些树木被直接锯断，感到不舍，希望透过议员的关心跟呼吁，能够进一步改善，一起来保护红淡山的生态。感谢您的关心啦，哦，那树安尼树是唔对啦，啊，树已经错去啊，嘛是无法度啦，以后就是唔好过安尼做啦，谢谢。啊，咱这大家拢足侪，迄落山友来遮，台北足侪人来。台北足侪台北人来啦，来遮爬山。先啦，咱这条路行起来。咱遮的这个特色是安怎？哦，空气足好个，内底拢森林，拢无迄个污尘，无迄个污染啦。哦。空气足好个就对啦，内底也免惊去曝着日啦。哦。啊，路嘛好行。足好行，足好行，尤其是原做这条路，还佫较好行。啊，行起来足健康个无？有哦，足健康个啊！你拢安怎来行？比如讲，一礼拜来行几届？一礼拜七摆。逐工吼？逐工。啊，阮个对包厢吼，以后老板娘不仅拜托，唔晚来做，啊做吼，你话啊造成你个困扰，大店个困扰，啊议员啊，啊麻烦议员来遮。很多人都往排。所以山友们对于这样的一个保护山林的一件事情，他们是非常的关心。所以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台电公司到现场来看一下，当初为什么会这样子来砍树。那当然，包商的意思是说，因为树长在坡坎下，他们要修剪不到，而且这个树枝已经到了这一个会影响到电线的这一个程度，所以他们直接把它砍掉。那我想这样的一个做法并不是很恰当啊，应该还是从树枝方面去想办法把它做一个修剪，而不是从树干直接就把它砍断哦。那这样子对树木的生长绝对会有影响，那对这个水土的保持也会有很严重的一个影响。那也因为是这样子，所以山友们非常关心这样一件事情。改成电缆，架空电缆，架空电缆，以后都无有困扰，有啊。我开电缆，电缆嘛，对啊。哦，用架空电缆来做，都以后都免错手啊，这部分啦。哦 ，OK。哦，要用这来改善啦，好不好？那台电这边也有承诺，就是说他们会把现在的这种电线改成架高电缆的一个方式来处理。那他们同意在六月底以前完成规划设计，并且施工完成。红淡山是基隆的宝贝，空气清新，吸引许多外地游客来这边登山健行，也是基隆的另外一个名片与门面，需要大家一起共同来维护，享受好山好水好空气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，基隆报道。